嗨，大家好，我是躺平树，今天是2026年3月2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金老师今天这个胡适你不能不说他尿性了大家也知道往年只要是中东那边出点事，或者世界上什么地方搞点摩擦，发动战争，那胡适一定是买单。但是这一次的胡适拒绝买单，而且跟这个全球其他的市场走出来不一样。今天这个胡适低开高走，收盘还涨了。截至收盘上证指数涨了 0.47%， 马上就要创近期的新高了10年新高创业板指数下跌 0.49%， 深成指跌 0.02%， 科创综合指数跌 1.2%， 北证50指数跌 3.99%， 沪指顽强翻红，而且尾盘还一直在涨。关键成交量居然到了3万亿，比上个交易日放大了5300亿。所以说这个不管怎么说从指数上看那还是很硬气拒绝买单。但是从个股看，散户还是在买单没有办法，这个周末这个大瓜吃的，难道你不买单吗？合适吗？对吧？那么多导弹、飞机，人吃马喝的，费用多大呀？你不买单谁买单？哈梅内伊对吧，都已经驾着导弹西去了，这个成本得多大？多大的场景，多大的投入所以说散户买单就是指数拒绝买单，但是散户很慷慨。为什么这么说呢？这个上涨的个股1140只，下跌的个股是4280只，也就是涨跌比是1:4。A 股今天中位数就是一半的股票跌了是超过 2.43%。所以说这个今天买单的股民很多，大家都在买单。当然了，这个单买的不亏毕竟人家宗教领袖都走了，那么多接班人，那么多高官，对吧？他们都已经下线了，按照特朗普的说法叫离职了，再也不用忙了，你知道吧？再也不用担惊受怕，对吧？再也不用烦恼，提前毕业。沪指为啥能挺起来？为啥涨？这个恐怕很多人也知道今天罕见的这个沪指中国石油、中国石化、中国海油居然3个巨头联手涨停，这个历史上罕见，没见过。中国石油自从它上市以来只有9次涨停，这就是其中一次。中国石油、中国石化、中国海油3个联手涨停，这是第一次。2024年10月8号，就是这个任泽平老师说的开盘即收盘那一天那天那么疯狂，这3桶油它也没能全部涨停。今天3桶油涨停，就不知道3桶油里面有没有散户散户占多少？原因这个恐怕当然是跟这个哈梅内伊下线有极大的关系。3月2号，布伦特原油开盘暴涨 13%， 每桶82美元。当地时间2月28日，美国与以色列对伊朗境内多处目标发动袭击，以以冲突再次爆发。根据新华社报道当地时间2月28日晚间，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宣布禁止任何船只通过霍尔木斯海峡。塔斯尼姆通讯社报道，随着油轮等船只穿行霍尔木斯海峡的交通停止，该海峡实际上已被关闭。股票市场方面受冲突影响，3月1日，沙特阿拉伯股市指数开盘即跌 4%， 但是后来好像是又翻红了伊朗股市和科威特股市等纷纷宣布暂停交易。但是这个原油的这个价格波动短期恐怕是这样，但是长期是不会涨的只会往下走。这个只是短期这个短期短到什么时候呢？不好说，也可能是1周，也可能2周，也可能是3天。关于胡适这个奇葩我们今天看一个叫脑机接口的公司，这是每日经济新闻报道的胡适有讲不完的故事。很多公司自己主营业务不行了，眼看着就对吧，股价天天跌，实际控制人套现无万，实际控制人很有可能爆仓，因为他那个股票质押贷了款，那股价直接跌，银行要求他补仓，现金流有可能断等等也有可能业绩不好，他不讲故事他可能就要这个退市。所以说这个胡适很多上市公司就开始蹭热点讲故事。有这么一家上市公司号称自己要搞脑机接口，马斯克搞啥他也搞啥，这个概念多超前吧。监管部门对其要求整改，要求他这个要公开透明你得解释清楚什么脑机接口结果这家公司连发3个公
公告，3个公告都被监管部门认为有问题。这家公司就叫亚辉龙。每日经济新闻报道啊，说合计罚款750万元，3份脑机接口公告均涉误导性陈述，亚辉龙被罚400万元，董事长董秘也受领100万元级别罚单，这还是叫重拿轻放啊！这个就是说白了就是鼓励。你想400万罚款算什么呢？他要炒股票的话，不知道赚了多少个亿，对吧？这些金融消费者一听脑机接口，立马激动，立马就冲进来。亚辉龙3份脑机接口公告均涉误导性陈述，蹭脑机接口热点，亚辉龙快速跨界，因涉嫌进行误导性陈述，引来监管重罚。这叫重罚吗？罚破产，罚的倾家荡产，罚的他借他8个胆子，他也不敢再这么干了，那叫罚。你这叫鼓励，叫奖励。2月28日晚间，亚辉龙发布公告称，受到中国证监会、深圳证监局行政处罚事项告知书，因与深圳脑机星链科技有限公司签订战略合作协议后，3次信息披露不准确、不完整，构成误导性陈述违法行为。公司及董事长胡什么辉啊、董秘王明阳被合计罚款750万元。监管部门查明，亚龙辉在2026年1月6日至7日期间，就与脑机星链的合作事宜，连续发布3份公告，存在信息不准确、不完整的问题，构成了误导性陈述违法行为。亚辉龙此番试图切入脑机接口赛道背后，公司体外诊断主业承压。作为成立于2008年的体外诊断企业，亚辉龙主管生物医药产业体外诊断产品的研产销售服务。这干啥的？这是体外诊断的，是大概做体检的公司吧？怎么这个脑机接口干上了呢？位列国产发光虎之列， C 为其中规模较小的一家，但此前保持着较快的增长速度。而2025年的业绩快报则暴露了公司发展的重重压力。亚辉龙日前发布的2025年业绩快报显示，公司实现营业收入18.09亿，同比减少10%，较上年同期减少2.03亿元，归属上市公司净利润仅2400万元，同比下跌92%，怪不得他要蹭脑机接口这个热点了。公司马上就不行了，营业收入18个亿，净利润只有2000万，你说玩啥呢？扣除非经常性损益后，净利润8200万，降幅达到了71%，多项核心财务指标均出现明显下滑。当前脑机接口行业虽被视作蓝海赛道，却仍处于技术研发与商业化落地的磨合期，也就是现在还没有大规模商用呢。你在这儿都是投入，都是赔钱。行业发展仍面临多重瓶颈，又是一个人家马斯克还不知道怎么赚钱的行业，咱们这边已经炒上了啊！就问题是这样的公司谁让它上市的，对吧？你不把这个问题给查清楚，害群之马源源不断的放入胡市，这是谁干的？5000多只股票里面有多少家亚辉龙？我们看一看胡一金老师啊，胡一金老师最近可以说这胡市恐怕应该是有所斩获啊，但是啊他不开心，他很难过，为什么呢？老朋友一个又一个的离开了，没有离开的老朋友还在那内讧的，比如说巴铁跟阿铁两个人也是，对吧？做出这种亲者痛仇者快的事情，互相轰炸，让正义联盟啊也有点这个事业啊受到极大的打击。胡金老师的老朋友哈梅内伊被这个美帝啊和这个犹太复国主义几发导弹一把带走了。可以说啊，有很多网友看了胡金老师这个发的微博和那个视频啊，有很多网友说胡一金老师啊瞪着他那个小眼睛非常沉痛，比那个伊朗的那个电视台播音员伊朗一个电视台播音员说播到那个哈梅内伊死的时候痛哭流涕啊，非常悲痛啊，泣不成声，没法控制自己的感情。这个能理解啊，我能理解，为什么呢？因为你想伊朗那些电视台的主持人吃香的喝辣的，是伊朗的既得利益者，他能有今天得益于哈梅内伊，对吧？得益于那个体制，所以哈梅内伊死了，那他痛哭他应该的，他也在为自己的未来在担忧，对吧？接下来也不知道咋回事啊，伊朗要变天了，你这个大喇叭热喇叭还管用吗？还要你这个热喇叭吗？不一定，对吧？保不齐要学这个阿根廷，学这个越南，把热喇叭都砍掉，失业了，他能不哭吗？所以说啊，一方面是哭，对吧？哭这个喝水不忘挖井人，哭哈梅内伊；一方面也是为自己的未来担忧。但是你说胡金老师，你跟着后面，对吧？做出那种悲痛状就没必要了吧？虽然是老朋友，
对不对？胡锦老师心情非常沉痛啊。胡锦老师啊，这2天连发了10来条关于伊朗的微博，从刚开始的震惊，从刚开始的不相信，从刚开始的不能接受，到现在开始回过味儿来了啊，开始谴责骂这个美国啊、以色列不讲武德、耍流氓。胡锦老师对伊朗的损失，那是痛心疾首，对伊朗打击美国啊取得了一点成就，比如说炸伤了几个美国人，那是欢欣鼓舞啊，备受鼓舞。说这个啊，你看胡锦老师说啊，伊朗宣布海上反击行动取得重大战果，伊军发射多枚导弹，精确击中了美军一战斗支援舰，且目标受损严重。如果这是真的，的确是重大战果，是对特朗普政府的沉重打击。你这哈梅内伊领袖带着40多个人一次性报销了，叫团灭，合着这个你把美国的一个什么战斗支援舰给炸了一下，直接沉重打击。果然啊，胡锦老师是不忘本色啊，是搞宣传的，你看他怎么说，对吧？在有一份关于这个哈梅内伊死活的帖子里面，因为这个刚开始啊，不是哈梅内伊到死是死是活，不是说法比较多嘛？伊朗国家电视台没承认之前啊，就是哀悼40天呢。虽然特朗普和内塔尼亚胡说啊炸死了，但是大家不信呢，所以在这个时间，胡锦老师是发帖子说啊，说特朗普发帖声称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已被炸死，内塔尼亚胡说哈梅内伊尸体已在废墟中被找到，如果属实，那将是美以重大胜利。但是不过，伊朗在当地时间昨晚声称哈梅内伊安然无恙，还称哈梅内伊将就美以空袭发表讲话，但从烧哈梅内伊要讲话到现在已经过去了大约11个小时，讲话还没有发布，可见胡锦老师多么着急啊，叫心急如焚呢，特想知道，特希望他衷心的希望哈梅内伊没有死，这样好大嘴巴抽这个特朗普和内塔尼亚胡。伊朗官方电视台2月28日深夜报道，一名接近伊朗最高领袖办公室的消息人士表示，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正坚定沉着的指挥战场局势。也就是你看啊，胡锦老师是多么的希望哈梅内伊能活着，但是他不知道啊，他希望他是活着的。胡锦老师认为啊，哈梅内伊的生死是重大焦点，美国、以色列同伊朗在同时进行舆论战。然后他还说啊，说这个哈梅内伊啊，任何露面都会给美以追踪他提供新的痕迹。说啊，他一方面希望哈梅内伊出来讲话，这样证明自己活着，这样好打脸特朗普和内塔尼亚胡，宣告这个美国以色列第一轮打击失败。但是他又自己给自己找圆场啊，他说哎呀，最好不要出来，为什么呢？哈梅内伊每次一出现就会给美国以色列提供线索啊，这样知道他在哪儿，反而风险更大。这个胡锦老师又说啊，如果在伊朗已经做了大量防备的情况下，哈梅内伊还是被一举斩首，那将证明美以的情报渗透能力极其强大，对伊朗高层产生剧烈的心理冲击。如果哈梅内伊的确活着，并能很快向外界确凿证明这一点，那将对美以反过来造成打击。这就是在这个哈梅内伊生死未定的时候，这胡锦老师这个心态变化啊，多么的盼望着给美国以色列一个击，证明美国以色列第一轮打击失败，哈梅内伊活着，你斩首行动是瞎子点灯白费蜡。在得到确切的消息啊，就是哈梅内伊死了，胡锦老师又发了个微博说，新华社转引伊朗媒体的报道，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遇害。然后胡锦老师就发了个视频啊，在那儿心情非常沉痛，不知道的还以为胡锦老师是伊朗国家电视台的这个什么人呢，这里就不一一再说了啊。总之胡锦老师啊，这个10几条微博关于伊朗的，那典型的啊是站在教士集团这个角度叙事，没有一条是站在伊朗老百姓角度说话的。作为前环球时报总编辑，在最近关于美以打击伊朗的系列微博中，胡锡进的言论暴露出了他的一贯的逻辑漏洞、双重标准和心理投射。胡锡进的这个10个帖子啊，从2026年2月28日开始，跨越数小时，内容从特朗普的战争宣言到伊朗的权力更迭，再到美军的伤亡承认，表面上看似理性分析，实则充斥了对美国的道德审判、对伊朗的同情，以及对大国外交立场的隐晦的吹捧，也就是这个最终是中获赢呐，大国厉害。胡锡进呢，这些微博不是真正的国际事务点评，而是一场精心包装的反美表演秀，旨在迎合国内受众的民族情绪，同时维护自己老江湖的舆论影响力。但是这种表演呢，
充满了内在矛盾，一边痛斥美国的不道德，一边回避伊朗政权的专制本质，一边担忧战争升级，一边暗中庆幸这能转移国内焦点。胡锦老师的这个心态啊，如同一面破裂的镜子，映照出他作为退休媒体人的焦虑、民族主义者的偏执，以及对权力话语的依恋。这个是复杂胡锡进的一部分啊。但是啊，我看了一下国内其他的这个正能量博主，他们比胡锡进还不堪。有的博主赶紧切割啊，说我没有说过这个美国只要一打伊朗，以色列就完蛋。还有人马上辟谣啊，说我可没说过美国不敢打伊朗。这些正能量博主啊，纷纷出来，这个就把拉出来的要吃进去啊。你想一下那一幕吧。这更有意思的啊，是居然今天有个热搜啊，很多媒体报道啊，叫伊朗会不会成为下一个伊拉克？这个中国新闻网，这官媒啊，很多官媒啊在报道说伊朗会不会成为下个伊拉克。3月1日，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确认死亡。多家伊朗媒体报道，他在美以28日的空袭中，在领袖办公室的工作岗位上殉职。消息一出，很多人都在担心哈梅内伊执掌伊朗37年，他一死，伊朗会不会成为下一个伊拉克？哈梅内伊身亡，伊朗的考验才刚刚开始。他不是下一个伊拉克，但他站在一个十字路口，这个自问自答式，对吧？这喉舌啊说，伊朗哈梅内伊被炸死了，那会不会成为下一个伊拉克？然后后面他说啊，伊朗不会是下一个伊拉克，但他正站在一个十字路口。我都不太知道这些媒体人他到底什么心态啊？是怎么着？伊拉克现在很差吗？这伊朗会不会成为下一个伊拉克？这到底是祝福伊朗，还是担心这个叫什么？有句话说啊，担心兄弟受苦，又担心兄弟开路虎啊，这到底是什么心态啊？就说怎么会把伊朗跟伊拉克比？到底什么意思？伊拉克这个对吧？他已经混到很惨了啊！伊拉克惨到什么程度啊？就是他已经没有资格上这个晚上17点的节目，他没有资格了。为什么没有资格？对吧？从这个17点的节目里面消失的国家啊，有阿根廷，有委内瑞拉，当然就有伊拉克。我记得以前伊拉克是霸榜啊，伊拉克天天不是爆炸就是什么自杀式袭击。这个喉舌居然说这样的个问题，伊朗会不会成为下一个伊拉克？所以我们就看一看伊拉克到底怎么着了。这伊拉克什么个情况啊？首先啊，我在网上查到了，伊拉克现在人口啊是萨达姆时期啊，就萨达姆后来不推翻了吗？2003年吗？那个时候伊拉克的人口是2500多万，好像是，现在4000多万，就是人口啊20多年翻了快1倍了，这个足以让某些国家羡慕，对吧？某些国家已经陷入人口断崖式下跌的这种困境，人家伊拉克这20年人口翻了快1倍啊！你说这个某些国家穆斯林他们喜欢生孩子，这个不要比人口，那行。根据维基百科和美国国务院2025年的一个投资气候声明说，伊拉克2025年的 GDP 为6900亿美元。6900亿美元什么概念啊？你再努力啊，就赶上俄罗斯了。你说这叫什么事啊？好，你不努力吧，就按6900亿美元算，这个在阿拉伯世界排名第5，在中东排第7，是2003年萨达姆倒台后增长了10倍。2025年 GDP 增长率预计是 4.3%， 这个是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估算的啊， 4.3% 啊，够多少国家羡慕的？这个人均 GDP 是伊朗的多少倍啊？人家人口可没有伊朗多，他的人口是伊朗的1半。根据这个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数据啊，伊朗2025年人均 GDP 4250美元，这个全球排名啊第119位，而伊拉克的2025年人均 GDP 是5870美元，你看远远高于啊伊朗。伊朗2025年这个预计的 GDP 增速是 3.5%， 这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啊给出的数字。这个啊还是受益石油稳定和外资与某国的一带一路项目。当然了，伊拉克也受益于啊一带一路项目，也就是伊拉克啊，无论是跟23年前的萨达姆时期比，还是跟现在同时期的伊朗比，那都明显好得多。怎么好多这个肉喇叭担心伊朗变成了伊拉克呢？道理很简单啊，因为这些肉喇叭他是从教士集团这个角度看问题的，对吧？他无非就是认为教士集团会不会像伊拉克萨达姆那样垮台，他不是担心伊朗人民过得好还是过得差，对吧？一旦这个老朋友萨达姆没了，伊拉克他就现在不关注了，伊拉克过上好日子了，伊拉克就没资格，对吧？受到关注，谁让你开路虎啊？当然了，这个伊拉克他现在啊，他也在发展之中，不是说他现在就特别好，十全十美，不是那个意思啊，他现在恐怕也是地区发展不均衡啊，比如说首都
都巴格达，那是花天酒地啊，看上去就像那个巴黎一样，但是对吧？偏远的农村地区恐怕也很差，也是贫困人口，贫困比较这个困扰。怎么还有人担心伊朗成为下一个伊拉克？从牛马韭菜的角度看啊，成为伊拉克是好事，但是你要从教士集团来看，那他们不仅丢了饭碗，还要丢了命，丢了特权，丢了骑在伊朗人头上作威作福的权利，对吧？丢了这个依附在伊朗人身上吸血的权利，这个当然让这些正能量叫痛心疾首啊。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